啊！早知道就坐在陈飞旁边了，这种好事我怎么能错过呢？便宜？谁占你便宜啊？你胸还没我大呢，你的大，你个假胸！哎，好了好了，不要吵了，咱们继续。来。太好了，终于轮到人家了。哎，你们俩磨叽来磨叽去，到底亲不亲啊？恶心死了！王妃，终于要到我了。没法玩了，人家又没